天天好舒服，告诉你好主意。金针菇洗净拧干水分后，排放在盘中，在四个边角切一刀，用小刀切开，压出水豆腐，把豆腐分一半，再切成片状。把豆腐排放在金针菇上面，番茄切半再切片，然后一片片排在旁边。取出一些咸菜，冲洗一下。把咸菜切丝，铺在豆腐上面。放上一颗或两颗咸水莓，撒一些姜碎，切一条小辣椒增添风味。好了，可以拿去锅中蒸了。哦，等一下，要加入少许的素蚝油、酱油和麻油提升味道，蒸十分钟即可享用。若是人人素食，改变饮食习惯，克制吃肉的口欲，就能常养慈悲心，恢复大地生机，保护人体健康，实是保身养德之举。